嘿，快点快点，咋啦？帮我看一下这台，楼上的家伙修了一下，我手机说 CPU 坏了。那 CPU 坏了肯定修不了了嘛。他说水来的不好使，你帮我看一下，看能不能调降一下。水来的不好使啊，行，我给你拆开看一下。好。哇，你这个手机修完之后贴都没贴起来啊，直接就成2半了。不会吧？我给你拆开 CPU 看一下吧，他说修不了的话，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好。帅哥，你这个 CPU 伤了确实是比较严重的，现在修好的话还不确定它到底能用多久。哎，能用多久看它造化吧，你先帮我修吧。总比现在它成砖头的强吧，修好是不是？盖白布吧。可以看到 CPU 整体的一个情况，就是掉过点也有被修过了，但是上家已经放弃维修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台 CPU 到底能不能给它救过来。整个 CPU 最为严重的就是这3个点了，这3个点都是有用的点，而且根部已经找不到了。我猜这就是上家放弃的原因吧。在这里，这里，终于把 CPU 根部的点给它找出来了，把 CPU 所有掉的点全部给它补上。处理完了 CPU 之后，我们将 CPU 重新装回，将双层主板重新给它贴合起来，装机测试。手机成功开机进入系统，我叫华仔，咱们下期再见。